大哥啊，大哥啊，嘿，大哥来，你免紧张啦，你三个吼无啥会晓啦，高手你知哦？免惊免惊，免惊啦，那变经验你算老经验的啦，嘿啦。像讲诶，你大哥咧？係啊，大哥咧？大哥算大呢，是是，啊，你即講呢？即講，哇，這比這較大。好來哦，好來，小妹，咱請出題，是，好一題有三個呢。三個字哦，好來，咱看第一個題是台灣的特色，台灣有什麼特色？我真係追啊！哈，台灣的特色，所以講啊，啊，其中一個，嘿，好來，來，第二個題是，來，未拍到日頭。未拍，哎呦，哦，哎呦，哎呦，三點，哪裡？未拍到日頭誒，有講係嘛？好來講。牙齒啊，牙齒啊，哦，你伫倒位看到牙齒啊咧？台灣的特色我就想到嘛，因為牙齒啊是咱台灣真正足濟啊，倒啊來咱遮攏愛去洗牙齒啊。起碼變文化，係文化，咱嘅文化啊！你看即個迄個實景秀有無？誒節目都會去牙齒啊，擺檔擺檔啥？對對啊，未拍到日頭都是暗時嘛。對，啊，我就叫牙齒啊啦。哦，有三個字。對，三個字好，啊。來老師，牙齒啊，對唔對？唔對，誒，啊，但是我講這兩個題是安尼有影無？我講得真好，有聲，有聲，就是這種方法，就是這種方法咯。好，你的詞文較真好。後邊有人咧甲踢球呢，唱得真大聲。 5000個笑15000個呢。嘿，不要緊，我繼續睇落去啊。好，來，咱來看第三題是。美好的所在，哦，來，蘇老師，丁仔卡，丁仔卡，丁仔卡是咱这个、咱这个河乐的这个建筑的特色嘛特。色，是啊，所以迄個華語叫做騎樓啦。嘿，騎樓我，想應該是丁仔卡。是丁仔啊，卡，佫未拍到日頭，嘿，未拍到日頭，嘛是迄落啊，美好美好的所在。哦，好來，老師，丁仔卡對唔對？對，厲害厲害，再分數。終於所在這個5000咯。好，來，咱第五個題是，第三、第四個。第四是互人會使停機車啦，嘿，啊，但是哦，即馬停機車唔當凊彩烏白停啦。是哦，真正有所在有價的所在，咱有的客啊才會停。使吼嘿，其實這丁仔卡是要讓人行的啦是，。所以第五個就是是第五個行人咧通好行，是，無唔對，無唔對。好，不要緊，還有一條命哦，加油把握好來，有把握咱個吃哦。啊，哈，唔好被錢也留的。你看我迄個做把的嗎？就吧，你就有把握，是有把握。實在哦。第三個你三個字，來，咱來看一下。第一個題是古希臘時代，希臘時代，古希臘，古希臘時代，哦，古希臘時代，時代是，就是咱的古希臘。哈，來，第二個題是。會跳舞，哦，這時代伊會跳舞哦。好，來，第三個題是。家己的衣裙，啊，會跳舞，佫是這家己的衣裙哦。這應該就明顯啦吧？哎呦，來，第四個題是音樂伴奏，有音樂伴奏哦。好，來哦，哦，安娜，來，念袂出來，噴水雞，噴水雞，哦，是咱來噴水雞跳舞，是來，來來來，你的噴水雞是安那？來，噴水雞為什麼會跳舞？水舞，家己的衣環，哦，哦，來，家己的衣裙。嗯，好啦，因為佫有音樂嘛。對，哦，好有來雞，肉飯，老師噴水雞對唔對？無完全對哦。哦，差一輸啦，哦，對哦。好來，其他請三位起，來，知影請位起，哦，哎呀，來，陳陳，火雞飯，火雞飯，哦，是安那會嘅，會嘅。時代有火雞飯嗎？啊，你講愛音樂啊，馬上哦。嘉義客家語言文啊。好，來火雞飯，來老師火雞飯對唔對？唔對，哦，來，夠機會，夠機會，來，噴水池，噴水池，噴水池啊，噴水
滴哦，滴没办法。滴，来，哦，老师，没办法。你有困掉啊？老师，你不要太勉强，你不要再那么严格了。老师，卖跟我念吗？讲出来。所以我已经碰到我家来啊。讲三个害老师规人艰苦起来，基本简单。无，老师即马是感动，感动啊！老师足坚持的。你伊安尼念对唔对？要是差一输啦，你要搁调整看卖无？喷水滴。喷滴堆滴水哦，好厉害啊！我喷袂完对啦，啦。来分数，由于咱的金价得了5000咯。来，咱听老师来讲，安那讲正确的哦吼。来，老师，就是迄个调的问题，你个落尾算对啦，喷水滴哦，是对。你定爱喷水水滴。好，是好，谢谢老师。请问凡水伫咧拜拜的时阵吼，闻到什么花的花香味，代表神明认同你是一个善良的人咧？A. 桂花 B. 莲花 C. 玉兰花。好，来，咱请选择 A、B、C。 15秒哦。哦，20啦，咱给我加5秒落啦。 5秒，20秒。来哟，音乐无就无啊哦。桂花、莲花、玉兰是，花。来 A、B、C 啊，等者嘞。哎，行一下哦。嘿，桂花、莲花、玉兰花啦。好，5、4、 3、2、1，好停。哦，有人对着尾房车，对吼，来，咱即摆来看者。来，咱这边是因为风险的问题，所以讲家己分开，啥那是桂花肉。来，你感觉是桂花哦？为什么？我感觉拜拜时阵，可能会闻到桂花的香味。哦，是。有捌闻过无？应该是无。所以拢唔是善良的。有这桂花你唔捌闻过哦？哎，就讲拜拜的时阵啊，嘿，因为有季节，所以讲可能你闻的时阵，你可能较袂记你迄个味是啥味啊？对。来，咱即马这就是问咱的莲花，是，吼，全球古青，今仔倒伊拢闪闪是。是一定系。我感觉莲花是，伊安那像咧观音啦，是啊，拢是咧莲花做。较慈悲的神明拢是伫莲花，所以我感觉应该是莲花。啊，你若是桂花的时阵，我感觉迄谐音无共，可能神明敢若你。感觉你那贵，哦哟，所以桂花一定对。大家拢会安尼哦，有一个海音系啊，哦，这嘛有道理呢。这讲法袂歹。啊，你若玉兰花无兰嘛，可能佛祖看你敢若烂嘛，嘿啦。好好讲话。咱即马来去看隔壁。咱来，来，咱这边拢是玉兰花。你比后壁，你即马啥啦？我主要我就爱看我安尼啦，来啦。我感觉吼，你比后壁有你的问题啦，你啥啦？你是惊人大家对立对吧？无，你来讲者。你啥人拄啊就讲吼，这边拢淡的，嘿，咱来看者啥啦？你是玉兰。因为桂花的味真香啦，莲花的味吼，薄啊香尔，清香啊玉兰花吼。我是因为，嘛毋是讲，我就是讲，有当时啊，咱停车场顶吼，有人卖玉兰花吼，啊，我就摕30块、50块甲买一个。善良的人啦，对，我是善良的人，嘿啦。啊，我有一摆摕100块伊哦，伊个走你，伊甲总我收起无走我。哦，你动作进步啦。啊，伊车顶过啊，我就油门吹咧，我就过啊。袂有，咱嘛是善良的人啦。如果我来问一个老师，你啥若无甲查某囝牵者？系啊，可以走。你是感觉风险吧？因为这两个答案我拢感觉有可能是对的。哦，因为莲花收过大蕊啦，其实足歹去挽来放伫咧神明的桌顶。我感觉无遐尼简单。玉兰花是较细蕊，啊桂花嘛是啦。好，来玉兰、莲花甲桂花 A、B、C 啦，吼，来咱来看一下哦。正确的答案是。哎呦，看谁咱 A 甲 B 的，咱就先用分这哦。傻了别讲，是不是？就是古早啦吼，伫中国也好，日本也好，甚至韩国吼，拢算做讲流传足久的，就是甲玉兰花当做是真
尊贵，啊，搁真纯洁、真水吼，的迄个象征的花啦。啊，所以就是讲，拄则讲的这题目，这是算做60年代啦吼，有安尼传说啦。敢若讲，有这个玉兰花来拜拜吼，敢若讲神明感觉讲你是一个安怎的人，这是当然一个传说啦。啊，上主要就是讲，咱拄仔讲的讲，玉兰花较细蕊有无吼？啊，虽然讲细蕊，啊，毋过咱会当看到是真侪庙吼，拢有甲伊就是甲伊贴吼，啊来做这个拜拜的一个做法安尼吼，啊，所以是玉兰花是无毋对安尼。请问，无人数的大赛是帮助台湾发展对外关系的人，啊，你敢知影谁是上少年的无人数大赛呢 ？A. 台湾队长陈吉宪 B. 羽毛球天后地主英 C. 野照练女神郭幸顺。好，来 A、B、C， 咱请选择。加油哦！是。无人数的大赛哦，无人数，嘿，亲像外交大赛，像外交大使，但是伊无固定在倒位，伊是四界走，无固定一个所在的大赛。到底是讲球的，哦，即马正的，陈吉宪，嘿，啊，若是讲咧羽毛球的，地主英，哦，正高拍，啊是讲咱的野照练的郭幸顺，是来哦，加油加油哦！哦，这题较困难哦。是哦。哎呦哎呦！来，好，来，走。哦，时间到。哦，真好。来，咱即马看者是咱的羽毛球。对。恁捌听过无？无人数。无人数，恁感觉无人数是啥话？拄阿雄有讲过。无人数，无变数捌听过。嘿啦，无变数是捌听过哦，无变数，啊无你去隔壁招。哦，加油站拢有代表任何单位吗？应该是敢若无代表任何单位。对。我感觉这个名词的解说会使教咱的律师。是，无对。咁无咱先问伊。是，好，来，毋过律师徛的所在嘛是介古水哦，伊是咱的野照练的哦。对。这个人数就是讲有一个所在地嘛，譬如讲这个美国。美国大赛吼，德国大赛，啊，伊这个无一个固定的所在地啦，是，所以伊是一个全世界拢会使通的一个大赛，这就是咱替咱的外交做代志，国民的外交啦。是，讲到这上。啊，我拄啊想的是讲上少年吼，因为陈建宪敢若30万嘛，对。啊，这个戴志颖我拍甲球好，应该我足资深的哦。啊，这个野球练的吼，通常拢袂使野甲受老啦，所以我想应该是郭幸顺是上少年吧，应该还袂30吧。哦，现在27、28啦，我还想法。厉害哦！所以所以你拢看是年会来我想嘛？对于年会来想啦，但是戴志颖、甲郭敬淳，啥物人较少年，我无法度确定，所以叫我查掉。是，对，把方向甲分位就对啦。是，好。今嘛吼是4队，每一队拢一边徛一个哦。对，无所以一定拢会对哦。是哦，嘿，正确答案是。哇！来，恁4位功劳真大啦，因为甲因留伫台顶啦吼。来，咱先休困一下。请回。来，咱B的留着哦。拄则所律师已经有讲一部分啊啦吼，无即个固定的住宅所啦吼。嘿，啊，所以伊嘛有人是用巡回大赛安尼来号名，嘿，嘛有人用即个名。嘿，啊，即马爱补充的是迄个咱的即个答案，即个人名要安怎讲呢？吼，就是你若讲伊姓啥，伊姓地。啊，不过呢，后壁有字，就爱变做地主英，地主英，所以这个名爱讲了对吼，地主英，对，啊，这是因为这2024年的10月份吼，这个总统的款啊吼，来改伊这个聘任做这个是无钱的啦吼，就是一个英武级安尼啦，啊，就是这个地主英安尼。第一题啊哦，几个字？第一题4个字，4个字，60秒哦。好，来，咱请开始。哦，紧话。有啊。哦，我要给你哦。哦，是人吗？哦，这看起来足熟的哦。哎呦，是啥位？哦，来，知影跟你讲。来，哎呦，这几只哦4个字，圣诞节，4个字。嘿，拢点，你画只字头的啦，无哎呦，来，哎，先香味，紧嘞。
来，咱的秒数愈跳愈多，啊好知影紧啊讲。好，为了真清楚啊！来，什么？圣诞老人，圣诞老人哦，是老师安尼念会当无哈？若是连起来应该是弹的调爱无共款啦。无紧，啊，因为四个字一字对啊，所以我好对啦。圣诞老人，哦，圣诞老人然后可以。圣诞老人好哦。对啦。哎呦，老师对讲好。老师爱你爱你。咱来讲哦清楚哦。啊，讲我清楚哦。上重要是大家拄啊拢无声，哎呀，那真无声安静时阵咱的啊。秒就一直跳一直对跳。啊你即马甲看跳出来。啊，剩18秒， 18秒。开42秒去啊！对，所以讲咱话爱较紧，咱摇嘛较紧哦。加油加油！好，来，这题第二题几个字3个字， ？3个字哦。好，来，咱请开始。来哦。哎呦哎呦哎呦！哎，拢通讲的，拢通讲的。哦面迄人白龙船，进卡。哦，明白。是，为了食古水。加高水啊！小姐，你迄龙船敢使画较大只的？较紧的，迄像咧手机呢。有这小品呐。嘿啦，可你刚才你无讲手机高照。嘿啦嘿啊，这样你摇就对啊。好，来，咱即马看者剩8秒，头一题开伤久的时间。了解，咱甲加油的哦。上无咱嘛有清的嘛。嘿对啊。好，对。好来， 8000哈。几个字6个字， ？6个字哦。来，8秒哦，请开始。开始，喂嘞。哎呦，喂，哎呦，哦，这啥？哎呦，黑人。6个字哦。哎呦，哎呦，这为了听好啊。哦，哇，你边仔写这两三字啦？哎呦，唔是啦。继续，恁这两三卖看。嘿，来这下，什么？这为什么？ 6个字。哎呦，愈话愈济。来，你会对未？6个字。讲话咧，讲2点钟的时间。是，有无？无呀，安尼咱真抱歉要甲你讲啊，时间到啊。是，我真正摇袂出来呢。真正已经拢无啊。我头拄仔甲提醒是，你画的物件，这是头一个你得写一，啊，第二个你写2，你若写这两三字，这答案是啥物？你知无？啥货？就是听某喙大富贵。哎呦，伊这有较困难。画头一个就是耳啊，是，听啦，第二个是查某人，某啦，哦，水，就是一个水嘛。嘿啦，嘿，啊，所以画真济。对，上尾画迄个环保嘛，哈，对。是。哦，其实吼，咱这题拄则来提第一题的吼，我第一题吼，啊，就拢免啊，拢免画遐跳，拢免画遐跳，都免遮无用啦哈。